为什么刚才那台小车是挂临时牌？啊？小车为什么会挂临时牌？那个看起来不是台湾的车。刚刚旁边那台红色的那个，对。我看起来像叉 Max 那个 S Max。那个人是自己进口的。我想说，临时牌这样子。这是我之前那个85年挂临时牌。哦，车还没弄好，还没干嘛的，要骑。